今天来学习关于一位数、乘一位数有进位计算的乘法笔算顺序。笔算的话，要先把各个位数纵向排列在一起，用尺子画一条横线。计算要先从个位数开始，6乘以7等于42，把进了一位的4写在10位数的地方，最后记录答案。这样笔算的计算就完成了。现在来做下练习，按下暂停键，请开始解题。解完之后，请按下播放键并打圈。那么现在来核对下正确答案。第一题9乘以4，正确答案是36。第二题8乘以7，用和第一题同样的方式来解这道题，正确答案是56。两道题都答对了吗？最后的课后温习。笔算要先把各个位数纵向排列在一起，用尺子画一条横线。计算要先从个位数开始，把进了一位的数写在10位数的地方，记录答案。